精读练习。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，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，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周庄水乡古镇游。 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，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。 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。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。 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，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。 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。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。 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，嗯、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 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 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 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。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。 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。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。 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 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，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和质朴的民俗风情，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，旅游业。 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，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周庄是一个有着九百多年历史的江南古镇，它因灵秀的水乡风貌、独特的人文景观。 和质朴的民俗风情，被誉为“中国第一水乡”。旅游业是周庄的支柱产业。周庄水乡古镇游开创了江南水乡古镇旅游的先河，已成为中国精品旅游路线之一。